那么前两天，四川成都的宽窄巷子就出现了一群美女志愿者，他们穿着热辣，是忙里忙外。原来他们是在忙着劝导市民和游客别吸烟了。在几位成都美女善意耐心的劝导下，这位男烟民顿时汗颜，接受了美女们的规劝。不好意思，不好意思，我以后再不抽了。这群美女志愿者来自何方呢？这样类似行为艺术的做法又是什么用意呢？来说，我们就是花生猫，然后我们就是把最好的一面展现给大家，然后向他们宣传，可以让外边人看出成都女人真的，然后包括成都都很好，很文明。原来几位美眉都是来自成都花生猫联盟的网友，大伙的志愿就是倡导社会公德，在公共场所劝戒吸烟当然是宣传的重要内容。好好的，记忆深刻。我能接受尽量控制，这种最好是不在公共场所吸烟，就是形式多元化的，不要花一支烟一下子就拉倒。我们抽烟人有的时候憋不住就抽了，这种情况下不敢抽了。一个下午的时间，美女志愿者们成功劝阻了数十位烟民，也让不少外地游客亲身感受到文明的成都。